一架满载乘客的空客340正在狂风暴雨中准备降落。Put it down! Put it down! 轮胎触地瞬间，所有乘客都以为飞机平安着陆了，谁料下一秒情况急转直下，机身开始上下剧烈颠簸，似乎跑道上遍布凹坑。片刻过后，飞机仍旧以146公里的时速向前狂奔。生死攸关时刻，机组人员是否可以化解危机，及时刹停呢？那么当天究竟发生了什么？想要弄清楚事情真相，那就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事发那一天，带领大家重新梳理一下这起空难的细节。2005年8月2日，巴黎戴高乐国际机场，一架法国航空358号班机即将起飞，机长为时年57岁的艾伦·罗萨耶。入行20年的他已经拥有超15000小时的飞行经验。副驾驶弗雷德里克·诺德，43岁，累计飞行时长4834小时，可以说这是一个经验丰富的机组。根据两人约定，前半段航程由机长来操纵，而副驾驶将负责直至降落的后半段航程。今天直飞的机型是被称为飞行中的法棍，民航史上最长的单层4引擎宽体客机空客340。凭借先进的航电系统、多功能计算机，使得仅需要2名飞行员即可操作这架庞大的飞机。航班计划从法国首都巴黎起飞，预计经过8个小时的飞行前往加拿大多伦多皮尔逊国际机场。机上载有297名乘客和12名机组人员。除此之外，驾驶舱中还有一位法航员工的儿子，他可以免费乘坐这趟航班，并获准坐在观察位上。一切准备就绪后，机组人员在晚点45分钟的情况下，终于收到了空管的起飞许可。于是，在当地时间14点整，358号班机从27号左跑道顺利起飞。前面的航程和往日并无异样。当渐渐接近加拿大空域时，机组收到了多伦多方面发来的天气报告。Overcast and rainy with a chance of thunderstorms. Temperature in the low 20s. 看到这个消息，2名机组人员并没有太在意，因为他们都是经验丰富的老手。但实际上，皮尔逊国际机场的天气要比气象报告糟糕得多。机场上空雷电交加，大雨滂沱。为避免飞机被闪电击中伤及无辜，机场方面被迫发出最高级别的红色预警，要求所有航班暂停起降。358号班机很快来到机场附近空域，不过由于天气状况并未好转，机组只能在雷雨区东北方向绕圈待命，等天气有所好转后再择机降落。机长通过仪表发现飞机还有7500公斤的燃油，所以他们可以选择备降在300多公里外的渥太华国际机场。但是这对于航空公司而言是最不想看到的，因为在将300多名乘客送回多伦多的过程当中，成本以及延误索赔诉讼足以让法航赔掉一大笔钱。因此，除非万不得已，机组一般是不会选择备降他处的。幸运的是，20分钟后他们收到塔台发来的通知，待命取消，可以降落。于是副驾驶便操控飞机一头扎进乌云之中。几乎就在同一时刻，飞机在强烈乱流的作用下开始上下颠簸，白昼立刻变成黑夜。乘客透过舷窗几乎每秒都可以看到闪电，客舱以及驾驶舱的气氛瞬间变得紧张了起来。期间他们还接到空管通知，要求必须在24号左跑道降落，同时也通报了机场的风向和风速。大风不仅让飞机难以对准跑道，地面上的积水更是会增加刹车距离。很快358号班机从跑道前端呼啸而过，接下来就到了惊心动魄的时刻。一次稳稳的重着陆后，法国航空358号班机开始在跑道上滑行，客舱中的乘客不由得为机组高超的驾驶技巧鼓起掌来。但是我们有句老话说得好，凡事不能半场开香槟。很快就有部分乘客发现飞机都已经降落了，滑行速度咋还这么快呢？话音刚落，情况就急转直下，客舱中的灯光全部熄灭，随后开始上下剧烈颠簸，似乎跑道上遍布凹坑。片刻过后，飞机仍旧以146公里的时速向前狂奔，最终358号班机冲出跑道200米后，直接栽进了一处洼地中，左侧机翼油箱瞬间燃起熊熊大火。客舱内的乘客在安全带的保护下暂时没有危险，但驾驶舱内的情况可就不容乐观了。机长的座椅在巨大冲击力下被强行扯下，一头撞上了前方操作面板，顿时头破血流。在副驾驶的搀扶下，起身后的机长忍着剧痛立即开始执行紧急疏散程序。殊不知后面的乘客早已乱作一团，内心无比恐慌的他们恨不得马上离开这个危险的地方，纷纷向各个出口涌去。几名空乘人员在极力安抚乘客保持冷静的同时，开始有序疏散。就在此时，左侧机翼发生断裂，航空燃油化作火舌从断口处喷涌而出。撞击发生52秒后，机场消防人员抵达现场，但是由于存在爆炸的可能，他们只能在原地等候待命。果然不久后，油箱就发生了猛烈的爆炸。逃上高速公路的乘客目睹着剧烈燃烧的机身，不由得一阵后怕。一些好心司机停下来将他们送到机场航站楼内。然而令人感到气愤的是，在最初的几个小时内，机场方面根本没有派任何人员前来沟通安置他们。在焦急地等待了近5个小时
小时后，机场方面才协调完毕，而此时的乘客以及家属们早已濒临崩溃和愤怒的边缘了。最终经过官方统计，机上包括机组在内的309人全员奇迹生还，这无疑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事故发生后，加拿大运输安全委员会立刻派出调查小组，对事故原因展开调查。一架如此先进的客机为什么会冲出跑道呢？难道真就如外界媒体报道的那样，只是简单的天气原因吗？然而接下来，当调查员想要询问机组人员时，却遭到了法航的拒绝，并且法航高层还禁止他们接受任何媒体的采访，这让接下来的调查工作变得困难重重。通过和机场相关负责人谈话后，他们了解到358号班机在降落阶段，地面用来侦测风速的设备遭雷击而损毁，这意味着机组只能依靠驾驶舱内的气象雷达。值得注意的是，该系统只能获取机鼻附近的风向和速度，无法检测到前方更远处的状况。另外，通过聆听塔台录音得知，在358号班机降落之前，同一跑道上已经有2架飞机安全降落，并且上面的机组人员在向塔台空管汇报情况时都提到了跑道湿滑不容易刹车，风向风速估计在290度15到20节，换算过来也就是28到37公里每小时，大致相当于5级风。但这对于 A340 来讲还是可以降落的。然而当调查员查看机场雷达影像时，却发现事实并非如此。当358号班机到达跑道时，一条雨带正沿着跑道快速向南移动，根据估算，当时的风速达到了61公里每小时，足足超过了空管告知的1倍之多，并且这已经是 A340 所能承受的极限。当进一步研究机场时，他们又发现了一条重要线索。调查员发现，加拿大多伦多皮尔逊国际机场一共拥有4条跑道，可是由于暴风雨的侵袭加上维修，迫使机场关闭了其中3条较长的跑道，只留下了一条最短的24号左跑道供法国航空358号班机降落。那么到底有多短呢？比其他跑道短了整整650米。狂风暴雨能见度不足，再加上最短的跑道，似乎所有的条件都将358号班机推向了风口浪尖。但即便这样，24号跑道也有3000多米，这个长度完全可以满足空客340的降落要求。那么究竟是什么地方出现了问题呢？调查员脑海里突然想到发生在1999年美航1420号班机冲出跑道的案例，2起事故有着诸多相似条件，而造成该起事故的主要原因就是机组人员没有遵循正规检查程序，扰流板没有打开的情况下，机身的重心无法充分作用在机轮上，这就导致刹车的效果大大降低，最终失去控制冲出跑道，造成11人死亡的惨剧。于是调查员把重点转向了机械故障方面。众所周知，影响飞机减速的3套系统分别是扰流板反推装置以及刹车，但是经过技术人员多日检测后，发现他们没有任何问题。就在调查陷入僵局之际，法国一家报社突然刊登出一篇重磅文章：358号班机之所以没有及时刹停下来，那是因为机组人员是在飞机落地12秒后才开启反推装置。在加拿大官方人员的努力下，法航方面同意机长接受调查组的询问，从他的言语中也证实了这件事的确发生过。他给出的解释是，当时负责操控飞机的副驾驶过度紧张，左手一直紧紧握着油门杆，那种情况下机长根本无法打开反推装置，并且根据后续调查，他们还发现飞机落地后足足滑行了17秒，副驾驶才猛然醒悟打开了反推装置。屏幕前的你肯定会说这是够离谱的，但先别着急，后面还有更加绝妙的操作。通过查看飞行数据，调查员了解到358号班机因狂风影响操作上变得异常困难，当他们到达跑道头的时候，飞行高度是正常降落的2倍，等到落地时几乎已经飞到跑道的终点了，也就是说飞机落地一瞬间留给他们的距离最多也就1500米，146公里的时速加上反推装置迟迟未开，最终坠毁在跑道的尽头。至此，法国航空358号班机坠毁的原因找到了。经过约1年时间的调查，加拿大运输安全委员会于2006年发布了最终调查报告，机组操作不当和恶劣天气是造成此次事故的主要原因。当然，皮尔逊国际机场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好在乘务组展现出了卓越的专业素养，迅速而有序地引导乘客疏散，才拯救了全机人的性命。此次事故也被称为多伦多奇迹。机长因伤势严重，永远告别了他最爱的职业。副驾驶在停职半年后重返法航。然而，正当所有人认为该事件已经结束之时，又有人爆料称，早在27年前，一架麦道DC9也曾在该机场冲出跑道，跌落的位置也是一模一样。当时就有不少人建议将这个大坑填平，但是机场方面则以预算不足，直接拒绝了这个请求。最后再让我们看一下赔偿问题。当事故发生不久后，机上297名乘客向法国航空提起集体诉讼，经过4年半的拉扯，法航最终同意赔偿总额1200万美元，并且表示遭受身体伤害的乘客有资格最高获得17.5万美元的赔偿。2008年6月，事故发生近3年后，法航向加拿大政府以及机场管理局提起诉讼，索赔1.8亿美元，但是结果不明。每一次空难的调查将矛头指向一个人并不难，但是查出意外为何发生，以及如何避免意外再度发生才是我们应该做的。那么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还是那句话，祝愿每一架民航班机都能平安着陆，出行的人们都能平安归来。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